跟我太太讲说你很好，她给你欣赏，她给你求。现在是跟我表白吗？没有没有没有。是抛媚眼吗？是抛媚眼吗？暗示我要给你什么 MSN 吗？不会啦，你以为抛媚眼？我昨天晚上被蚊子叮到了。你觉得一个男生娶四个太太，很厉害吧？多情定不下来，所以每一个太太都是比前一个漂亮吗？都不错，都很漂亮。已经离婚，你要跟他讲漂亮一点。要跟这个太太分手的时候，是要分了之后才可以交新的吗？就是从来没有重叠过。对对对，真的？对。你不是那种在结婚的时候就已经在外面有很多女朋友的人，并没有离婚就住友。可是那干嘛要一直结？如果你很喜欢自由，就不要再结啦。为什么要结四次呢？没有啦，就是这样嘛，人就是缘分嘛，哈。嗯。你还没有结过婚嘛，对不对？是是是。啊，那你还没有离过婚，还不知道厉害。你离一次你就知道了。我才不要离钱。